多拿店濒临社区的老人食堂提供社区的长辈每礼拜两天免费吃中昼顿，平均每一个礼拜所需要费用大约2500元。除了嘉义县政府每冬补助50000元之外，其他其实都是靠着民众的爱心赞助。甚至民众家己所种的蔬菜，伫咧采收了后，嘛是捐予食堂来加菜。和有收费的老人食堂比较，濒临老人食堂的开办将近三冬，实在是真无简单。社区民众一边开讲，一边背豆啊。这青色豆啊是民众赞助，要替社区的长辈来加菜。啊，有诶有旱枝叶啊，摕旱枝叶啊；有诶种冬瓜，就摕冬瓜啊呢。拢志工家己摕过来啦。时间也未早点，社区活动中心的厨房就传出香味，包括炒蔬菜、冬瓜卤猪肉，还有豆啊汤，拢已经料理好势。煮菜妈妈拢是义不付出，志工都是免费的，哎，大家都是很踊跃的。参加这个活动，给那些老人哈，可以有点像家的样子。负责采买志工妈妈表示，一礼拜2500元，除了买鱼买肉，其他拢用在料理所需要的配料。长辈所食蔬菜也水果，或是长辈家己栽种，或是社区民众赞助费用。主菜的部分比较费用比较多了，哎，因为我们主菜都是以有猪肉有鱼。啊，这两种比较花费比较凶一点。根据了解，大拿北拿社区老人食堂每礼拜提供到60位的社区长辈免费食中昼顿，费用由县府一年补助50000，无够的部分社区必须家己负责。到现在已经运作将近三年，和有收钱的老人食堂比较，北拿社区是真无简单。像讲阮里长啊，是阮长寿会的会长啦吼，啊是。也是我，包括我部分有当时啊，拢加食穿裤啊，买一较好的鱼啊，也是买一猪脚，啊，也是买一三层肉安尼吼，遐长做加一了菜安尼啦。社区长辈如同学生同款，每礼拜三和拜五准时前来报道，有时请老师来上课，有时自由活动，依照个人兴趣消磨时间，提高长辈互动的机会，增加社会参与。功能宛如长辈安亲班，和长辈互相帮伴，也互相照顾。新闻客户洪大拿店采访报道。